影片开始之前，先跟大家说，我们今天会送出一支 iPhone SE， 所以如果想要知道到底要怎么得到这支全新的 iPhone SE， 记得看到最后。Yo， 我这配对，我是刘佩 Pierre。配对，我们拿到最新的 iPhone SE， 这个是2020年的，今天才公布，可能有些媒体也已经有了，但是没关系，我们就是要排队的时候就直接拿。非常简单。那我们今天开箱这个呢是全红色的。对，忘记是先这个说明书先，然后说明这个是 Product Red。Product Red 它这个意思就是说，每次购买 Product Red， 现在就直接捐助 Global Fund 的基金，对抗 COVID-19。有我们的 iPhone SE， 你看很漂亮。我们手机先放在旁边好了，然后呢，这里有5瓦的 USB charger， 5瓦，然后这里也是有 Apple 的耳机 Lightning 线的，它不是那个3.5耳机口。然后我们这里有一个 USB 到 Lightning 的，其实大家都很熟悉，因为就是我们 iPhone 8的感觉。但是我从来没有拿过一个是 Product Red iPhone， 所以我觉得蛮好看的这个红色，因为我蛮喜欢红跟黑。那刚好它前面也是黑色，后面就是红色，跟我这个 Apple Watch 的这个壳一样，有没有？那其实很多人说最新的 iPhone SE 很像 iPhone 8的外表，只是有 iPhone 11的脑袋。那我们刚好这里有一个 iPhone 8可以来比较一下，它的 size 真的是完全是一模一样。前面的话没有任何的改变，然后我们看看这个 Lightning 还有这个喇叭的地方还好。那右边这里也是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这个 SIM 卡跟开关上面一样。左边的话，我们看看这个静音跟大小声也是一样的。但看到后面的话呢，苹果 logo 就是跟我们现在全部 iPhone 同步，放在正中间。但是里面的话呢，一样的就是有防水的 IP67， 而且有大家超级爱的这个指纹的解锁。然后亮度的话，就是625的尼特最大的亮度，跟 iPhone 8一样，也有后面的玻璃无线充电。但是有些不一样的，就是有双 SIM 卡。Nano 还有 eSIM 的，而且它是有 Gigabit LTE 跟 WiFi 6，所以一定会比这个快。而且重点就是它是 A13的晶片，但是 iPhone 8有的 iPhone SE 没有的就是3D Touch， 但这个也没办法，因为你要3D Touch 的话，应该会把 iPhone SE 的价钱弄得比较贵，而且现在全部的 iPhone 都没有3D Touch， 蛮想念3D Touch 的。我们 iPhone SE 第2代有3种颜色，白色、黑色还有红色，总共有3个储存容量，64、128跟256GB， 从14500开始，一直到2万最贵。另外一些改变就是，不管 iPhone SE 你是买红色、黑色或者白色，全部前面都是黑色的，不像iPhone 8的那一代的时候，可能你白色的话，前面就是白色。我还记得那时候还蛮多人是想要把前面的改成黑色，所以要自己 DIY 的那种。但现在全部都是黑色，就有一点像跟我们的 iPhone 11一样的。那这个是 Megan 的 iPhone 11绿色的颜色，但前面也是黑色的。也可以看一下这个 size 的差别。iPhone 11比iPhone SE 其实大很多，而且重量SE 真的好轻哦。那如果比较我这个 iPhone 11 Pro 的话呢，这个差别真的是超级大，而且11 Pro 真的好重。但是像我之前的影片有说，虽然它是目前在 iPhone 这个里面是最小的，但是我觉得应该还是有些人喜欢当初 iPhone SE 第1代 iPhone 5S 的那种 size 的感觉啊！我好想念指纹，尤其现在是有这个口罩，它这个刘海跟下巴有一点大啦。他的下巴有一点像那个 Avengers 的 Thanos， 有没有？他下巴是 Thanos。这个里面是 A13 晶片，所以按道理来说，应该是要跟我们的 iPhone 11 Pro 跟11是一样的速度。那如果是一样的速度的话呢，就等于说它其实可以继续用到可能3、4、5年这样。如果是从没有 Home 的按钮来用这个的时候呢，你会很不习惯，因为我一直想要往上拉。好，那我觉得这个我们可以稍微测试一下它的拍照功能，然后看看如何。好，那我们去拍照，待会回来。
A few moments later. 好，我们现在回来，刚刚有稍微拍一些照片，我们现在来比较一下是11 Pro Max 还有这个 iPhone SE 第2代。那我们先从第一个前面相机来看好了。前面相机的话，其实11 Pro Max 就是比较清楚，而且好像 SE 的颜色比较暖一点，11 Pro Max 的颜色好像比较这个冷一点。但是呢，可以看到我嘴巴好像我不知道是不是过敏还是什么东西，但是可以看到在11 Pro Max 我的嘴巴是更过敏，然后那些细节当然是11 Pro Max 会比较清楚。但因为11它前面的相机也可以超广角，所以也可以看到超广角跟普通这样的差别。因为 SE 有最新 A13 的晶片，所以它有办法处理这个人像模式。我们前面镜头人像模式其实也不错，如果看到 SE 的话，它其实旁边的分的还蛮不错的，头发也不会被吃掉。我觉得跟11来比较的话，也不会差在哪里去，但一样就是那个颜色稍微不一样。那像刚刚说，因为有 A13 的晶片，不只是前面的镜头可以人像模式，但是后面的一颗镜头也可以人像模式，所以我们跟11来比较的话呢，好像真的很不错。A13 可以把它弄成那么好。那 Project 2的话，我想说是在这里拍照，后面可能比较多东西，看看它能不能够把我这个形状弄出来。反而好像也不错。SE 的话就可以看到，其实我的手被吃掉。11的话就比较明显，前面的手机还有我的手都是有对焦到，只有后面是比较有模糊的感觉。所以在这个照片就看得出来，其实2颗镜头还是比较好。但是我觉得只有1颗镜头用这个 A13 的晶片还是蛮不错，因为你也不会感觉到好像手很奇怪，是只有你在比较真正的好像比较好的人像模式才会觉得好像手真的会被吃掉。而且反而我觉得这里就有点奇怪了，在11的时候这里就比较暖，那 SE 就好像比较冷，所以目前好像他们的白平衡好像不是一样的。这里的人像模式我想要测试一下，就是头发比较多的人，所以像 Megan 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其实 SE 橘子是可以看到。那我们如果看11的话呢，它是有切的比较明显说那个是后面，然后 Megan 的头发是前面。11是很明显它的头发跟后面是分开的，但是 SE 好像还是有一点点的不太清楚，但是我觉得大部分是不错。唯一我觉得比较没有那么好的是，我们可以看到 Megan 的右脚在那边就可以看到那个就完全被吃掉。那11的话就是很清楚，但是1颗镜头我觉得很棒。SE 的人像模式只有在真人可以感应到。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不是真人，这个是我们的皮卡丘。11就可以看得出来它那个焦点就在皮卡丘上面。但是 SE 的话呢就没办法，而且我们录那个荧幕，我想要一直对焦，但是也对焦不到。所以我们看得出来，其实 A13 还是有它的极限。低光源的我们看一下，我知道 SE 它没有真正的夜间模式，但我想说至少可以测试一下。这里的话呢，我们稍微有一点点的光在里面。11的话，它是大概2秒的夜间模式，然后 SE 的话就是它普通的，可以看得出来，其实 SE 也不会差在哪里去因为它没办法夜间模式嘛，但其实还是 OK。那当然不会有11那么好，但是第2张夜间模式这个是非常暗，那我们可以看到11这里它是3秒的，真的很不错，而且看起来好像是有一点光。SE 的话就是完全用不了，但是我们在 SE 的话就把亮度调最高，就变成其实是看得出来是 Megan 跟波克皮，但是其实是用不了的一个照片。11的10秒比较 OK， 杂讯没有那么多。当然除了照片还要测试一下它的影片功能。好，这个是我们的前面的镜头，然后旁边有这个，所以想要测试一下声音如何。如果是我对着前面镜头讲话，然后旁边也有声音，然后 Megan 你可以讲话吗？ If they are you testing if they can. 所以后面 Megan 在讲话。这个是1080 30格，但因为我们影片是拍24格，所以可能会有一点奇怪，我不知道会不会很奇怪。所以后面的相机是有 OIS， 应该防守是不错。如果我稍微这样摇，如何？这样摇，小小的这样摇，看到吗？假装的跑步 ，OK。好，前面的就是这样。那我觉得可以一样这样，然后假装跑步，这样摇，左右左右，上下上下。前面好像是没有 OIS， 所以我不知道这个会不会有防守的感觉。但是因为只有1080 30格，其实不是那么的好。但后面的相机会比较 OK。最后测试一下低光，这个就是低光，我是用后面的相机4K 60格，
非常暗哦，应该如果是有 OIS， 然后 A13 应该会比较处理的好。前面的镜头就是这样，外面有一点点的灯，所以这样就 OK。但关这个的时候呢 ，No， 没有，完全没有。所以刚刚只是稍微简单的测试一下它的影片还有拍照的功能，但我应该之后再测试更多。你们想要我测试一下什么样的东西呢？以下留言告诉我。那当然，我们每次有新的手机，因为我是比较不小心的人，所以我当然是要有一个手机壳。那我平常用的手机壳是这样的，大家如果常看我的频道也知道，我很常用它。那我们这个 SE 的话呢，也有，因为其实。SE 就是 iPhone 8的外表嘛，所以其实已经有很多不同的手机壳。那配对也知道我很常用的手机壳就是犀牛盾，后面还是可以看到漂亮的红色，对不对？那除了要手机壳，当然也是要有一个保护贴，因为我之前用那种玻璃的保护贴，我如果摔一下，它会整个摔坏，然后不小心的话也会对你的手有一点点的不安全。我现在用的这个是好像他们以前叫什么 Impact Protector， 忘记是什么，反正它不是玻璃的。现在犀牛盾出现一个新的叫做 3D 撞贴，这个是刚刚出的。这个撞贴是犀牛盾独家的研发材料，也不会破。它折歪这个撞贴的时候不会像玻璃贴碎裂，而且我发现这个不一样，因为它是保护整个手机的前面，很多只是保护一点点，然后旁边就会隔一点点这样。那当然，这个保护贴，除非是大摔或者凹痕才需要真正的换。所以，如果是跟玻璃保护贴来比较的话呢，它会用的比较久。OK， 我知道，可能有些配对会说，刘佩，为什么你每次开箱 iPhone 都要讲犀牛盾的东西呢？就是因为大家还记得我在这支影片的最前面我说我们今天会有一个 iPhone SE 送礼物的活动吗？就是因为要感谢我们的犀牛盾大大，就是要送这台 iPhone SE 给配对。那现在要告诉你们到底要怎么获得这个 iPhone SE。从现在开始一直到4月30号晚上8点钟为止，只要在犀牛盾的官网订购 3D 撞贴，结账后到我的 IG 最新一篇贴文留言，我喜欢犀牛盾的新品撞贴，因为然后你们就写因为什么，这样就会有机会抽到这台最新的 iPhone SE 第2代。但是记得要完成结账加上 IG 留言才可以参加哦，所以赶快去犀牛盾官网逛逛吧。所以今天有稍微简单的开箱，还有测试一下 iPhone SE 第2代的拍照还有录影功能，也知道它里面是有最新的苹果 A13 的晶片。大家应该还记得苹果之前一年比一年的手机大，而且一年比一年贵，但是没有想到苹果2020年会突然间推出这一台 iPhone SE， 里面晶片那么厉害，相机也不错， size 也还 OK 啦。重点就是它的价钱才14500，是在我们 iPhone 里面真的是最便宜。我觉得他们推出这台手机真的是很厉害，因为之前可能没办法得到 iPhone 的人，现在有办法得到，而且这个会是一个很棒，可能给你的小孩或者给阿公阿嬷这样用，可能2、3、4年还是可以用得很不错。可能它没有广角的镜头，也许它没有就是人像模式是可以拍到不是人的那种人像模式，也许它的刘海跟它的下巴很大，但是我觉得14500真的太厉害了。我觉得这个是他们一个非常非常聪明的一个做法，还蛮强力推荐的。那我还蛮好奇配对你对 iPhone SE 的看法是什么呢？以下留言。当然如果想要看我测试一下 iPhone SE 更多什么样的东西的话，你以下也可以留言一下。Alright， 配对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按个喜欢，更喜欢就分享。想要收到最新影片通知以及加入配对，那就订阅。你最棒，记得按铃铛。很厉害吗？这个？Oh, but you bit it. Yeah, not bad.